第二位，我们看到他前面有很多扣子的。哦，他做扣子的。那个是扣子吗？那个还是那个是那个是寄居蟹。sorry， 气垫粉饼，粉饼，粉饼，蛮像的，像。哎，你跟我们节目有关，猜猜看是什么东西？开发商，猜猜看是什么东西？它是可以吃的，有可能是皮屎哦，皮屎，它是可以吃的哦，可以吃的，可以吃的。而且如果它在市面上卖很贵哦。你刚刚是要讲市面上，你这样讲话露馅喽。市面上一颗会卖很贵哦。台式马卡龙哦，没有，这个是真正的马卡龙，应该是法式。因为新梅姐讲的台式马卡龙是没有裙子的。哦，裙子没有裙子，但没有裙子，因为马卡龙呢，有看到就是一颗，然后它的最底下会有那个粗粗的裙边，这个叫做马卡龙的裙子。那如果新梅姐讲的那个台式马卡龙的话，上下都一样，对，它是比较像是面包的感觉，对，蛋糕。但是这个的话，它是比较扎实又软软的感觉。那我们可以试吃看看吗？可以，我有做给你们吃，你们可以感受一下。然后我是做低糖的马卡龙，所以它比一般的马卡龙的甜度比较没有那么高。抹茶。我喜欢抹茶，我喜欢抹茶的花生，花生也是花生，花生有一种花生，有点花生味。我花生有加一点那个海盐，所以它就比较不会这么甜，比较没那么甜。为什么你抹茶味道可以这么的浓郁啊？对，因为我是用一个很厉害的，是海藻抹茶，对它的香气有一点。你是用海藻代糖？对，因为它那个海藻蛋跟莓果结合起来，酸酸甜甜，那个蛋白香又发散出来。对，你是吃莓果的？莓果，莓果啦，还有一个。就是我做了三款不同的。钢琴老师，你认为呢？喜欢马老师，钢琴老师。吃起来这个蛮适合给小朋友一起吃，他们是会觉得很幸福，然后也不会到那么甜。小朋友不能吃太甜。那他没有到，因为小朋友。对小朋友，小朋友配一点黑咖啡应该 OK。不行啦，小朋友不要喝黑咖啡啦。吃完之后再给他两个威士忌啊。很搭也搭也搭，或高粱。对，好吃啦，好吃好吃。然后因为其实我是十几年前，我是无私助，无私助，无私助，无私。知道是谁了？知道是谁了？你可以吃了，知道了。当庄就可以猜到这个人，因为我想到我遇过一个艺人也是这样，对，很多都是为了小孩开启了他这个兴趣才艺，但是新或者他已经遗忘多年了，对对。那我们在这边约定，等下如果有小孩，我们就不要给他录。对对对，开玩笑，不能再拿小孩出来打了。对呀，我是打小孩牌，因为那时候我十年前刚开始接触烘焙的时候，我直接烤焦了杏仁瓦片。然后我老公那时候就直接把烤焦全部吃完，哇！然后我就觉得我应该好好的开始练习，所以我就是从十年前开始慢慢的，然后还出了烘焙食谱书，对，然后我接下来就是会有甜点课。嗯，那你现在的老公就是小孩的爸爸吗？是小孩爸爸啊，对，是。我们在一起第15年了，是吧？我怕当初吃烧焦的是不一样的，一样的，一样。阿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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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，阿龙太太，阿龙太太，你欢迎你。龙胎龙戏，龙胎龙戏，对。但马卡龙真的厉害，因为其实做马卡龙不容易，不容易，蛮难。尤其是它那个上面的蛋白霜，你要打的时候，要打的时候已经很难打，然后它还要成型，因为你如果用你用法式的奶油的话，它会很快就出水，它其实就不好塑形。第一次在节目上表演抹面，我接下来会用三种颜色不同的奶油霜，然后直接抹面这样子。哦，都是这样子抹上去，对，慢慢一层一层抹上去，面这么薄的一层一层这样抹成，哇，那这样做一个蛋糕费多少时间啊？对呀，要很久。像我有出现成的礼盒，然后就是你可以自己在家，然后就可以，就是里面功课数全部都帮你算好。那里头也有那个转转盘子吗？没有没有，就是看每一个有没有要来玩玩看。餐桌上用的那个，对，这餐桌要转转，餐桌那个转盘，这个有谁要试呢？好，不然我试试看。好，你试试看。好，如果我真的把你毁的话，你有办法把它救回来吗？可以可以可以，没有关系。你应该让他脚还有在健身啊。好，你脚一下，会不会等下整个飞？啊，他习惯脱衣服脚。好啊，有比较有力，有比较软，有比较软，有比较软的，因为是妈妈。我是有温度的男人。对，软了，软了，软了，你软了。这样讲话不太好。对不起，他软了，他软了，软了，这么兴奋。变大哥多了一个拍写真的题材。正面可以涂吗？可以，可以。反正就白色部分的，不要涂到那个。对，你就把它弄一条线，然后好。雕扣哥会交给你。
好了，他有开课嘛？对不对？有，我开课，有开课。今天大家都有，又来开课，对，最近很多艺人跟他上课，对，很多艺人跟他上课。那你上一堂课多少钱？我上一堂课不用钱，真的，因为包括我材料都是自己准备的。哇，怎么那么好？七岁的小孩可以吗？妈妈可以不要去吗？他是学英文吗？我是学英文吗？哦 ，sorry， 是日文，他是日文，哦，是日文，日文，乡音呢？方言，可以方言呐。好，然后来挤花了。做这个其实要很有耐心哎，要很有耐心，而且它那个挤出来的那个纹路啊，像我们这种手残的，没办法，对，我们可能那个力道没有 hold 好，就会大小不一，就会没耐心，然后过程中就直接啊，算了吧，对对，反正必须得，哇，好整齐哦，好厉害哦，新梅姐试看，新梅姐挤上面，好，你挤上面让大家可以看到，对，这样在做手工艺的，对，那时候你可以直的立的。哇，好美哦！好美哦！好棒哦！你好有天分哦！天哪，很棒！觉得放开，我觉得你们乖了，很棒，小朋友做蛋糕的料，对，乖了，你很有天分。你只要报名我们这一次八堂课的一个课程，洛奇奇一个，洛奇是弹钢琴的手，要挤哪个位置？手比较大，不好操控。你要再低一点，不要怕，挤下去，放开，对了，很棒，很简单呐，好可爱。这个他闭着眼睛，有我们天赋天赋来报名。老师，我的手也可以跟你那个，好好好，其实没有那么简单。我挤一下，跟那个姐跟那个若琪的差。好，可以看一下哦。三个他们难看就给他们难，没有啦，因为真的学员跟老师之间的差距，说你们还是得花点钱，对，学费还是得缴啊。哇，饼干蛋白又比较不一样，有啦有啦有啦，你这很像外面卖的蛋白饼干哎，而且它的周围的瓣比较清楚，因为它三朵的尺寸都一样。对啊，对啦，就很像机器做的。对，它的花瓣很细。对啊，嗯，不是，我想要剖开看里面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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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哇哇，小心哦，很硬，蛮硬的。对，生日快乐。哇，莓果的，哦，里面有啦，莓果跟巧克力的，哇，对，莓果跟巧克力，莓果跟巧克力，其实这卖相很好哎，这蛮好看的，可以感受一下蛋糕跟那个怎么样？怎样怎样？好吃吗？它的莓果酱是有一点奶酪在里面的，对，然后它的那个还那个蛋糕体中间还有果仁，哦，又吃到果仁，果仁。全香音教学，全香音教学，狗人了，狗人了，小心小心，巧克力是，喂，巧克力是有奶油的，然后中间有一层那个什么那个夏威夷豆，哎，杏仁，杏仁，我跟你讲，它外面这白的不是奶油，是白巧克力，啊，你刚刚不用叫我们，很好吃哎，这里有满满的狗人哎，哎，你刚刚不要挤这些，你直接切一些叫我们吃就好。好，谢谢你来教学。下次我换成那个鲜奶油。好好好好，下次等你开课，等你来。最新流行时尚资讯都在《女人我最大》。这样的颜色对黄皮肤来讲都非常的吃香。美拉德会一直延续到2024年。原价13000，起标价对折7000。设计概念是台式的半假刺青。2024的发型趋势一刀切。周一到周五晚上9点钟，都在 TVBS 42台。